把这个箭拖出去，杖毙。皇上，把这个箭拖出去，杖毙。把这个箭人拖出去，杖毙。把这个箭人拖出去，杖毙。臣妾做不到。每当我想到这儿，汗毛就竖竖起来。幸亏没生在古代，也不懂矫情这词儿。想想我们现在，还真让人开。